如果给亚瑟搭配这一套出装铭文，会发生什么样的化学反应？黄盾轻兵和打野不是可以恢复血量吗？所以我就有一个大胆想法，亚瑟出黄盾在线上恢复能力会变强，那是不是意味着亚瑟对线能力会变强？这是一局1745分的一个对局，这一局对线的是程咬金。开局双方辅助都若有所思的想在对抗路找出一些节奏，真不愧是对抗路啊！但是我说过啊，亚瑟打程咬金呢都是吊打的存在，谁来都一样啊，哪怕是国服程咬金过来都是一个样的。那这一局的话，我们先清完兵线升到2级了，程咬金的血量不是特别好。那这里蹲草，我想越塔强杀，刚好他升到2级，所以他跳走了，没能越塔强杀，失败了，扁鹊下来，我们往回拉扯一下。这一波你注意看，这个程咬金还敢出来，再给他一刀沉默一下。我呢前期做2个布甲，硬顶对方2根输出，一点压力没有。那么此时我方的一个异星过来了，那可以看得出来，对面的程咬金打的也是相当的小心了，但没有用，残血只要不走，那么前期我亚瑟吊打你程咬金一点问题都没有吧？你再怎么细节，你能细节得过亚瑟做2个布甲吗？是吧？那么接下来我们再把这个赤甲拿了，磨一下这个防御塔。那么程咬金复活了，我们继续来挑战一下这个程咬金啊。当然，在这个对线的过程中啊，你一定要留意好对面的辅助、中路还有对方的打野有没有下来针对你这个亚瑟。如果没有的话，你就继续对线这个程咬金。刚好这一波呢，我看到中路呢要打起来了，那直接放弃对线程咬金，来到中路支援，让这个小披风飘起来，一个大招接斩杀，配合队友送走敌方大师面，回到下路继续清理兵线。按照往常来说，我第一件装备做的是熔炼之心，但这次不一样，我选择了这个小黄盾啊。现在呢，我们来对线程咬金。我发现啊，做了小黄盾之后呢，你不用急着去清线，对线的时候吧，连人带兵呢一起打，你还有回复效果。然后这个程咬金他直接就懵了呀，你看他开大招才能回血，但是亚瑟呢做个小黄盾之后呢，连人带兵一起打，他也在回血。但值得留意的是啊，黄盾的属性不是特别的高，对线不同的英雄啊，那玩法肯定是不一样的。因为程咬金这英雄就非常弱，所以我做个小黄盾，2个布甲就可以硬扛这个程咬金的伤害。所以这种时候呢，我们连人带兵去打都是没有问题的。但是你如果碰到一些强势的英雄，那此时你连人带兵一起打的话，你可能打不过，因为黄盾的属性太低了。那种时候你可能要做出1件、2件，甚至是3件装备的时候，你可能才有这个机会呢，打出这种恢复效果。那么这一套出装呢，我也会持续的测试啊，到时候好用的话，我给大家呢放一下这个详细的出装铭文。那么我们现在呢是做了这个小黄盾之后呢，我们只做一个小黄盾啊，大黄盾呢太贵了，性价比比较低，所以我们现在做一个熔炼之心，先把这个红莲斗篷做出来，有灼烧效果，而且呢还有那个制裁效果。你对线程咬金第一件装备做它的话，性价比是最高的。那你可以看得出来，这个程咬金呢也是被我打得节节败退啊，半管血一直在控血，半管血他就开大招了。这个程咬金打的是非常的小心，估计看过我玩那个秘法流亚瑟啊，所以他看到这个亚瑟呢，他已经瑟瑟发抖了。那我来到上路的时候支援啊，没有支援到位，队友已经将对手呢给击杀了，回到下路，回来继续清理兵线。这程咬金呢，惩戒呢是带走了这个云中军，对方扁鹊也过来支援他了。那这里的话，程咬金呢，只要他没有队友过来啊，你可以看到这个程咬金打的有多么的小心啊。但小心倒是没有用的，只要一会我装备成型，你半滚血我都是斩杀线。还想蹲草越塔强杀程咬金的，他直接开大招了啊！可以看得出来，这程咬金真的很小心，对吧？对线程咬金，你就疯狂压他的血量，把他血量压到1半，甚至是1半以下。当然，你让他控血嘛，不要让他开启那个大招。现在红莲斗篷做出来，他的大招处于 CD， 那鞋子的话，我们预购一下这个秘法鞋啊。如果是正常的一个对线，你做布甲鞋或者是这个抵抗鞋都可以啊。那程咬金的话，现在又开启了这个大招啊。我现在红莲斗篷有制裁效果，它的一个恢复量呢不是特别大，所以它很快的血量就不是特别的健康了。1/3的血量，本来想越塔强杀的，对面流散过来，所以我选择了撤退。所以啊，你在对线的时候啊，而且呢，在深度对线的时候，你一定要留意对面的一个辅助和打野，还有这个中单有没有过来针对你亚瑟。因为很多人呢在对线的时候呢，就是沉浸式的一个对线，会忘记对面呢会有人过来针对你。那这里的话，我们继续对线程咬金，他没有大招了，
飞龙在天跳走了，打得很小心啊，有机会就入侵我们野区啊，反个小鸟什么的。我说了，这个程咬金呢，他是没有机会入侵我的野区的，没有大招的情况下敢出来就是找死啊！一旦让我找到机会，我直接就送他回家了。亚瑟对线程咬金啊，就没有太多细节，就不需要过多的细节，你就学会了压他血量就可以了，对吧？我们呢见好呢就直接送他回家了。你说他入侵我方野区，入侵几回了？小鸟偷了几个了？但是没有用啊，还是打不过这个亚瑟。好了，现在呢，我们把这个下路一塔给拆掉了。我们手里有大招，大师命压得很深，先放一放，先过来带走个扁鹊，然后再过来夹击对面大师命。我上来一刀沉默一下。我的伤害呢，主要就是大招击眼杀的瞬间爆发伤害啊。如果是满血的话，那亚瑟不是那么好击杀的，特别是一些半肉。但是程咬金这一种的话，还算是比较好杀的，因为他交技能会扣血嘛。那现在的话，我们看到这个程咬金了，半管血了。然后呢，我们继续呢去挑战这个程咬金，半管血，对吧？一刀沉默。那这里的话，他又开启大招了，尽可能挨着他，用这个红莲斗篷呢灼烧一下他。没有大招的程咬金，那就不用慌了，我这个暴力指甲做出来，增加10%的输出啊！无论是大招还有这个斩杀都能增加10%啊！拉扯一下他，我再给他一刀沉默。这时候呢，来了个鲁班7号，赶紧撤退，赶紧撤退啊！不要去尝试1打2啊，这种可能性非常的低啊。那这种时候呢，可以看到我方队友过来了，那就可以开始打了。程咬金呢，直接开启大招，我状态不是特别的好啊。那这里的话稍微拉扯一下，我的状态非常的差，本来是不想越塔强杀的，但是上了就上了吧，我来打一个1换2吧，就是血钻嘛。复活之后呢，我还是回到这个线上啊。程咬金呢又在打赤甲，上来直接1、2技能，可以看得出来，这个程咬金呢看到我呢直接就慌了，还敢跳过来是吗？手里有大招，看来还是给了他少许的一个自信啊。那再给他一刀沉默一下，你可以看到这程咬金开大招嘲讽我啊，你是什么自信被我单杀几次还敢嘲讽我？再来给他一刀沉默，刚好蓝区爆发小团战，我一个大招配合队友呢送走对方大师面，斩杀锤 CD， 大招又锤 CD， 程咬金呢击杀不了了，我们只要把这个兵线处理好就可以了。然后队友呢再压这个中路2塔，我过来绕后呢配合队友呢击杀敌方2人，程咬金又被我带走了。那现在的状态呢非常的差啊，我们等一下可以利用这个兵线和小野怪呢，是吧？恢复这个血量都是非常的好用啊。这个黄盾接下来呢不死鸟之眼呢做出来，这样子的一个恢复量就会非常大了。再加上亚瑟的一个被动都有回血嘛。接下来这一波呢5打2，对面大师命刚复活，我一个沉默接大招，他技能没交出来，我们直接带走了。由于对方程咬金全程被我吊打啊，吊点太多，所以啊，我们这边呢直接经济就像滚雪球一样直接起飞啊，拿下一个金牌12.0的评分，21.1%的一个输出，乘上25%。那么接下来我会详细的去测试这一条出装，有兴趣的小伙伴们记得点个关注哦。